大家好，我是小宁。今天我做了油条，不用泡打粉，也不用鸡蛋，不用牛奶，依然各个空心儿鼓大泡。300克面粉加5克酵母，3克小苏打，10克盐调一个底味儿，10克糖帮助油炸的时候上色。先给它们搅拌均匀，加180克的冷水，给它搅成大朵的面絮状。你的油条鼓不鼓大泡，关键在于揉面的手法。加上10克油，下手给它揣成面团。揣面这一步特别重要，是像这样把面团叠起来揣匀，然后再叠再揣，最终得到一个不粘手偏软的面团。我们把它放到袋子中，整理成长方形，冰箱密封松弛一夜，第二天早晨拿出来放到案板上，不需要揉面，直接下手抻长。此时的面团柔软又有延展性，再把它擀得规整一些，擀成 0.5 厘米厚的片，再切成2厘米宽的条，每隔一个用手抹一些水，两个落到一起，再用筷子轻轻压一下，注意这一下千万不要太使劲儿，出形状就行。家里锅小，为了炸制方便，咱们再从中间切一下，拿一个把两头收紧，都做好以后盖上油纸，醒发20分钟，直到变成这样白白胖胖的，油温五成热，也就是筷子快速冒小泡的状态。不要抻面，直接下油条，改成中小火慢慢炸，等油条浮起的时候，用筷子给它反复的翻，油条就会慢慢的膨大。想做出好看的形状，第一，筷子不要压得太死，第二，两头一定要收紧。油条鼓起以后，中间会撑开，就变成这样厚厚的大嘴唇的形状。颜色变得金黄，把它捞出先控油。咱们的国宴小油条就做好了，各个空心鼓大泡，没有泡打粉，也不需要鸡蛋和牛奶，记住制作手法，就一定可以成功。喜欢的就试试吧，我是小宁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拜拜。